自律的标杆，拍拍八虚。除了事业，还有别的你想优先完成的目标？非常感谢他们的陪伴。最近忙什么呢？最近吗？最近休息。 我发现你状态越来越好，休息好，睡得好，是吧？芭莎已经合作过五次了，五次的封面里面你最喜欢哪一组造型有吗？其实每一组我都挺喜欢的，都不一样，一风格不一样。我最喜欢你有穿白毛衣的那一组，因为里面你第一次穿着白的背心，嗯、第一次露身材了。是当时拍的时候说能不能再再往下再来一点点，<laughs> 再露一点。结果 <laughs>、啊这个、出来之后效果特别好。<对>那你看在拍杂志的时候呢，都是编辑给你做造型。私下里你自己平时的穿衣风格是什么样的、啊、呢？我其实私下穿衣。 风格比较的轻松休闲一些，运动装为主。哦，生活中还是想让自己越放松越好，越舒服越好，以舒服为主。那你有没有最喜欢的一件单品？对于我来说是帽子和眼镜嘛。平时出门的时候懒得做发型，就戴一个帽子。对对对，这个确实的。能分享一下最新买的三件东西吗？羽毛球拍、羽毛球衣、户外烧烤摊。 全是为了运动来的、啊，哎，可以可以，真好。平时在组里面经常都会有打夜戏啊，嗯，那么拍完夜戏之后，你自己有没有一些方法能够让你第二天快速的能够恢复状态？我有个习惯吧，可能。 就平时的话，我会就以喝热水为主，嗯、就温水。早上起来的话，可能会拍拍八虚。哦，<laughs> 对，就是网友经常说你是自律的标杆。你分享你怎么能够做到那么自律的呢？可能也是跟小的时候在军校上学有关系吧。哦 对，因为军校上学的时候，就是对我们的这个生活啊、嗯、起居什么的，都是管理非常严格的嘛，嗯嗯、然后就形成了这样的一个状态。然后拍戏的时候，我也会找时间去做一些有氧、无氧的运动啊。嗯、然后最近就是和团队和小朋友也是经常会去打羽毛球，之后也想去看看打。 网球啊，哦、什么这些？目前来说哈、啊，你觉得演戏对你最大的挑战，你觉得是什么呢？之后想挑战的话，可能说人物性格更加复杂一些，嗯、反派要演吗？呃、有可能啊。我问过不少演员，他们都说特别想尝试演反派。 觉得特别的爽演反派人物，因为它的空间很大，首先你的自己想象空间以及发挥的空间会很大，体验一下反派是一个什么样的人。拍戏的时候，你会全情的投入到这个角色当中，你会把自己当成他，然后甚至变成他。对，但是你拍完戏之后，你如何从这个？ 从这个角色里面去脱离出来呢？哪一个星期可能还是会有一些这个角色，还是有个延续，延续。然、啊、后这两天我跟团队在聊天的时候，突然就，嗯、因为我之前上一部戏是《雨霖铃》，是一部古装。这两天跟他们聊天的时候，突然就冒出了一句，就是感觉像是古人说的一个“且什么怎么怎么”类似于这样的一个口头语。<laughs> 那三十岁之后，除了事业，还有别的你想优先完成的？ 我觉得对于我自身而言，我希望能够在生活中有更多的时间去陪自己的家人吧。如果说你要对陪伴你多年的粉丝说一句话的话，你想说什么？其实我的粉丝们已经陪伴我很长时间了。<对>然后我其实首先是非常感谢他们的陪伴。嗯。我也希望说，作为对于自己而言，能够带给他们更多好的作品去回馈于他们。嗯嗯。嗯